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牧野劲风。我现在来到中南第一峰太兴山，在这原始森林发现一个以前隐居者修行遗弃的地方。先给大家看一看这个地方的周围环境。这一片都是原始森林。我们在这里发现了隐居者居住过的痕迹。这里有很多树，应该是用来挡风的。这里海拔是2000米，冬天特别的寒冷。然后我们走进去看一看。在这里我们发现一个水瓢，还有这个藤条，应该是以前铺床用的。这里有个树桩，也应该是用来铺床的，还有一些遗弃的衣服。给大家看一看这山洞里面，好像比较潮湿，有很多盐水都从这个石缝里面流出来。这地看起来都是湿淋淋的，环境还是特别的恶劣。这个地方也缺乏土地，不知道他以前是在什么地方种菜。哎，我们在这里还发现一个鸟窝，还有人工建筑的痕迹。这上面这个岩石上面看起来已经开裂了，然后这个隐居者他用这个木头把它支撑起来。但是我个人感觉还是不大安全，因为这下面掉了很多的石头，这个地方好像也不能久待。看来修行都是要把命豁出去修，把生死置之度外，也许这样就会有所成就吧。然后因为这里面太潮湿，这个隐居者他就住到这个下面干燥一点的地方，然后在这里用一些枯枝铺了一个床，他这里可以避雨，但是遮风的话，感觉效果还是不好，冬天估计还是非常冷。红尘难，出家修行也难，住山修行更难。自古有无数的修行者来到终南山修行，他们是在追求什么呢？大家怎么看呢？